爽爽的。哎，有梦迪。现在啊，五之一吗？五之一。五之一。来，五之一，你有梦迪。有。来，说。我问那个，它是一个分析法，就是绿紫色成分析法。嗯。它是什么？这是绿紫色成分析法。对，太棒了，大家都把那里这张只有开头。绿紫色成分析法，是什么东西？其实简单讲，就是我们在分析里面有很多种不同的物质的时候呢，的一个方法。我拿一个绿紫，你们可以做实验哦，拿个绿紫。我如果说以这中心点来说点的话呢，点完之后我的水是会往外扩散，我点一水容易啊，点水容易往外扩散。扩散的时候呢，它会带着它里面的溶质往外走，带溶质往外走。可是走到一段时间之后，当你那个液体越来越少的时候，溶质就走不动，它就停下来。所以你扩散的时候，你发现说，哎，我的水质啊，不会跟着水流到这外面去，我到某些地方水就停下来，到某些地方没有这个颜色，这个颜色就停在这里，或者某些溶质就停在这里，它就看它的距离，这就是不同的物质。那它是怎样分辨？它靠经验，它就是拿已经知道的东西滴滴看，已经知道它滴过之后呢，它就拿来比较不知道的东西。不太懂啊，你现在不是假设你有一滴水，对，那一个，但是里面有一些食盐的水哈，嗯哼，然后你这样滴，对，然后它就扩散，对，那有办法分辨出什么是什么吗？对，所以你要拿已知的东西去做图腾，做胚腾。你看它已知的，是那个原先色子吗？是那个绿子吗？对，你要拿同样的绿子，拿一些已知的东西，已知的物质。那这个绿子有什么关系？绿子它提供了一个毛细的运动条件呢。可是纸什么纸都可以的是吗？基本上就是要口气多的。可是哦，要口气多的。我刚刚想的那个问题。对。当把已知的东西放上去之后，看它的颜色变化，看它的动向。你把那个水溶液呢调好之后，对不对？吸起来滴在冬天，滴下去的话不是扩散吗？对。扩散开来的时候呢，它这个溶质跑的位置会不一定，有的跑多一点，有的跑少一点。嗯。那跑多跑少会跟它的溶质很有关系。它本身有什么氢键啊，本身的体积大小啊，本身汤口大小，本身的那个构造都有影响，所以基本上每一个东西，它在水溶液，或者在酒精溶液，或者在丙酮溶液，它跑出来的图层也不一样。嗯。所以你可以用不同溶液去做一次分析，然后你就可以很比较明确的确定说，我现在跑出来这个点，比如假设这边有一条线，啊，这条线在水是这样子，在丙酮的时候可能变这样子。在酒精的时候可能变这样子，那他去分析，这就是我固定的图层。所以当我一个未知的东西，我去做实验之后，我可以得到这三条线的时候，我就说这东西应该是我刚测试的那个东西，就可以去分辨它。在古时候啊，在以前的化学来讲，它就是定性分析，就是这种方式。是看不到把它当成一体的，对，要成一体。对，因为那时候没有那么多的，像现在比较常用是用光谱分析。啊，那时候没有办法做光谱分析的时候，都是用色准分析法。那色准分析法有很大的误差，有很多误差，一定有的啊。但是就是基本上在那个时候，他比较能够用的就是这个方法。哦。啊。下问题。下次我们可以做这个简单实验了。下次我们可以做这个实验。那怎么测啊？不是，我们不见得测，但我让你看这个现象。拿绿纸就好了。啊，不就是？我跟你讲，不到这边。不是你要能够是固定材质的啦。你如果说拿毛巾，你用的毛巾拧干一点，拧湿一点就不一样的结果。所以要拿固定的东西，比如说像我知道有人做实验是用那个像厨房纸巾，比较便宜嘛，啊，它的材质又稳定啊，因为用厨房纸巾剪一段一段的。啊，这是一个做法，从中间滴。另外做法是拿一个长条形的滤纸，这是水溶液。嗯，你看泡进去之后，它吸上来。对啊。它水会吸上来，吸上来之后它跟中间的平衡，你不同的溶质就会停在某个点上。嗯，所以，那你看它停在哪个点，就可以判定是哪个。所以假设我们
好，用清水，然后红色油漆哈，对，然后把它混合后，哎，要把它混合吧，对吧？可以啊，你实际上可以做实验，就是说，然后它就是吸到上面的时候会越来越淡，然后就会变成清水。对，啊，再往上走就是清水，那这边有一条线，就是红色的部分，对，红色部分到个顶点，那么就在跑。OK， 嗯，啊，就是是简单的这个叫滤纸色层分析法。晨曦哎，啊，滤纸色层分析啊，简称叫晨曦吧。哎、欸，他刚说超神奇。哦，超神奇的、啊。不过他说晨曦，我怎么想到他怎么知道这叫晨曦吧？晨曦听过。大家快说对。某个人的名字。OK， 还有问题？非常好，这个问题谁问的？我、啊，加一点。好，加一点。耶、yeah.。怎么了？这么贵？好，一点，一定要只买一百点，你就可以换一个星巴克。一百点啊？那什么时候可以换场景？一百个小点，哎、欸，不对，五十啊。五十个小点，那、嗯啊、几点可以换场景？一点两块点。哈哈哈哈哈。你不要想起来那么值钱，都很值钱，好不好？这是荣誉感，好不好？所以我抵了两块钱。我有在加，多一给一点，多一给十。哦，好、啊，那我也可以列入地点。不行，不行。我也想喝可乐。哎，还有问题？要问的哟，没有问题我就跳第二题了。来，第一组。第一节没问题。第二节没问题。我问哦。他说这个什么 NADPH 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耶、yeah, ，太棒了！太棒了！这个，他后面还有什么加的？那是带正电的。哦，对。NADPH 是什么意思 ？NADPH。好，我知道。对，这个会有这样的一个手看一下。是什么 ？NADPH。然后，那我问你，然后后面跑出来的东西哦。好，你放下，没有问题。能量的表示。不，那 NADP 也是一个功能，就是我们那化学的，那种化学的吗？这东西以前出现过，知道吗？嗯，你看过没有 ？ADP 有出现过，不是写这个，你看71页，71页。哎有哎，71页的右半边有没有？叫做烟草酰胺腺嘌呤二核苷磷酸，就是 NADPH。好、哦，就是 NADPH， 它其实每个东西啊、哦、，N 代表一个化学物质，它就是烟碱，烟啊，这、叫做烟，在这个书上这边翻译叫做烟草酰胺，好、哦，那我去网络上查一下，有人把这东西叫做烟碱胺，啊、哦，有人叫做烟草胺，所以它很多种不同的说法，但是它比较它的英文名字就是 nicotinamide， 你都听到没？啊。它就是它的烟碱胺呐、啊，哈、哦，烟碱胺，它就 N， 就代表那个 N 哈、哦，中间的腺嘌呤二核苷磷酸就是 ADP 的部分呢，就跟我们前面讲的那个 ADP、ATP 是一样的东西，它就是一个不够高能的、哦。对，那再加那个 H 呢？再加那个 H 呢？它就表示它加一个电子，加个氢，加一个氢，加个氢。现在因为你看到这个书哈，我们在后面讲那个光反应的部分呢，他常提到质子哈，质子，质子简单来讲，那个什么是质子？因为氢没有中子，所以氢原子就是电子加，这就是一个质子啊，氢正就是一个质子，嗯，啊，一个氢里面是一个质子加一个电子，当氢把电子给出去之后，氢剩下的就是只有一个质子，所以简单来讲，你看到质子就是。一个氢离子就是一个质子。好，在这边他得到那个，其实你看这个书后面他有提到一个有些东西是叫做 NADP 正，有没有看到？是，它就是带正电。它就是少一个氢，它带正电。好，那它得到一个氢之后，它能量在提升，它变更高能。哦。它更高，所以它也是一个能量转换，它跟 ADP、ATP 很类似的概念。啊。
好，那这边我再稍微讲一下，其实我上次跟你讲说，你们在看这本书的时候，这本书提供你们架构，这本书讲的也很复杂。那事实上，在你如果看高中的基础生物，还有选修生物，还有应用生物的部分呢，它事实上也都有提到，但是也没有比较简单的。我看这个选修生物这一段哦，它是在二至二节这边哈，二至二节它讲光合作用。那事实上他讲的方式有点不太一样，所以你要知道，看书不是只有看个点，你看这本书看不懂的地方，你记得你可以上网查很多种说法。有一个是叫做高瞻生物教育部出的一个网站，他上也讲得很难啊。但他讲的就是，其实你要知道嘛，从不同角度去解释一个事情的时候，会帮助你看清一个事情。虽然他写的是白话文的，对，这个书上讲的也很白话，那讲的也不容易理解。对啊，这第二次二节的部分也是一样啊。但是我们在这边，你先知道，就是我们先把，就像我刚刚跟那个赵东讲的，你在学习一个东西，你现在可能看的不是很全貌，因为我们的学习的点不同的出发点，你看不太懂没有关系，但是你 至少先知道他在想什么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先知道 NADPH 它是跟能量相关的东西 ，NADPH 它是属于高能的 ，NADP 正。它代表比较低能的东西，啊，譬如它就是 NADPH， 没有 H 正，它就是 NADP 正，啊，它就是一个过程，它是一个过程，那反正低能的东西可以变高能，对不对？不是吧？它加热情，经过那个电子传递的时候，它得到能量之后，它就可以得到那个能量，然后它就变高能了。好，张博士。所以它是 NADP 正，对，然后再加一个氢正，氢正，然后它会平衡。它当然，它将来加电子啊，它加氢的时候还加两个电子，在那个81页这边哈。它加两个电子。对，81页这边，81页这张图有没有看到？光合作用系统一啊。在右手边它不是有 NAD？ 它不是拿了非常非常多电子？它是在告诉你说这个反应是持续反生的。是持续在产生，每两个电子可以产生一个 NADPH， 每两个电子可以产生一个 NADPH。那你要产生一个 NADPH 呢，就需要一个 NADP 正跟一个 H 正这两个补充进去。所以电子是不断的进来，它一直不断的产生 NADPH。那你可以想象 NADPH 跟 ATP 的功能在这边是什么？就像是我们电池一样，这就是个充电器，它不断的对电池充电。那这个 NADPH 正，NADP 正，就像这个电池充电电池一样，它充饱了就变，充饱了就变 NADPH， 然后它充饱就被拿去转换成糖类，对，它充饱都会拿去暗反应用，好，在这边是光反应，光反应在做充电的过程，暗反应在做放电，哦 ，OK， 好，那你可以这样简单讲一下，什么东西啊？没事。干嘛啦？什么话？什么话？什么话？我就不知道嘛，我就是奇怪话，我就打他一下。好 ，OK， 这样子这一张有没有别的问题？被打过一次。没问题。NADP 它是一个储存高能量的一个，是一种化学的。它对。化学的物质。没有错，它就是在这边光反应的功能啊。我们讲光合作用讲就分光反应跟暗反应，光反应的功能就是把太阳能转换成化学能，这样懂意思吗？然后把化学能转换成化学能，葡萄糖是化学能。有机物。葡萄糖是有机物。这样讲也很怪 ，NADPH 也是有机物啊。对啊。这都是有机物，但是你要知道 ，NADPH 跟 ATP 这些东西，这些化学反应，这些讲说在细胞里面的电池啊。它都只能跟细胞体之间运用，它没办法跟细胞之间来传递。那走细胞，给它转换成糖类，那转换成葡萄糖之后，它就可以传递出来。它可以被吃掉。它可以被拿去运用，可以拿去做更多的运用。啊，那 ATP 跟 NADPH 它的运用范围很短，它是个很短很短的距离的范围，所以它只在细胞里面做反应。但是你要传递出来，它必须要再用一个。它不是叶绿体在做反应。对啊，也没有。其实 ATP、ADP 还有在那个粒线体啊，我们后面会讲到啊，粒线体会讲到，所以它是在细胞的胞器里面做反应。
它能量事实上是比较是近距离的，所以你可以想说这个电池啊，就像是个水电池一样，它的应用范围很小。好，那可是你先想做大范围应用，你就拿着电集中储存在一个锂电池，我就拿去做手机的发电。嗯。啊，手机的充电，然后放电来用啊，所以这东西就是我们讲的葡萄糖。OK， 葡萄糖是更高能的化学材料。哦，好，下一个，有问题？有问题。是你说？什么是裂解？裂解是裂开分解，是这样子吗？差不多吧。是啊。差不多吗？就差不多。裂解翻译跟裂解，你可以看到那个图了。就是裂解，或者你简单来讲，它就是个分解反应。哦。啊，裂解就是分解反应的概念啊，就把一个化学物质给分解。就是把物质给把物质解离了。不是解离，我们讲分解不一定叫解离。分解跟解离有什么？就是重新，不是也不解离。解离是跟把它破坏掉了。哎，对，那就是把一个大分子拆成小分子，就叫裂解就可以啊。哦。解离有特别的定义，是它必须分解成离子。哦。虽然这边的裂解，它有裂解成离子，可是它有裂解成氧啊，氧是离子。不是。氧不是离子，你就不能说它是解离啊。一般来讲，解离一个分子的解离，一定解离成阳离子跟阴离子，这叫解离。可是它这个裂解反应包含出一部分的阳离子，一部分的电子，还有什么？还有分子，氧分子啊、嗯哦，所以它这个是叫裂解反应，不叫解离反应，不一样。嗯、OK。好，我们的还有二分子。子龙，你还好吗？对。下面先借我。不要。不要。啊，这边你干嘛拿电脑？有啊，要笔，我用毛笔记。他随时发挥橡皮筋。不是啊，是我要写作业，可以直接写。我昨天用电脑跟我讲一下，昨天跟我讲。啊，那我用电脑写笔记。好。接下来呢？五个双倍橡皮筋。第二节问题。有没有？第二节问题。暂时没有。没有问题啊。好，那第三节呢？哎，你要把书打破了，同学。不会破了。会。他向里面打。对啊。不会破了。可以啊。攻击范围不够。一级吧。那多打几次没关系。没关系。有几次啊？第二组。我跟你讲话。话题问的。惩罚你。你是第几组？第三。第三组准备。陈玉友。第二组，快点！第二组，就大姐先。好，来，大姐先。没有问题。啊？大姐没有问题吗？哎呦，我问问题哦。我这个缺很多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刚刚那个，你有人讲 NFTP 了吗？五之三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啊，我认错了。五之三。这里都五之三。五之三，对啊。五之三很远，又臭又长。我只有到这里。五之三。好吧，那有问题。说。我知道，但我圈在哪里不行、啊。你圈在哪里是两圈小的。好 ，OK。他们在内化。好，什么是那个？什么 ？NM。哦。是在念什么？哪里啊 ？NM。哪里啊 ？Narrow meter， 它就是讲那个光波的长度了。哦。波长啊。好。啊。哦。只是它前面是用英文，后面好像有点用。Narrow meter 啊。中文。是不是？所以我用英文接的。纳米对。光合作用色素就是没什么问题。我问。你说。我问的。他说每一个液体体都具有数千个光合作用系统。嗯哼。虽然维数众多，却只有两种，是什么？就只有两种。就是它有很多种，可是呢，它把它分成两。它只有两种，就是它有很多个。对，它有很多个，可是它可以浓缩成两，就分类成两种这样。然后一种叫做是一，然后另外是二。然后一个是那个我们虽然学校的人数众多，但是只有可以分成两种，几个人单人，一种没有，我们没有男人和女人，我们只有男生和女生，只有 male and female， only male and female， 还有 email 吗？还有 email， email 是什么鬼？快答案，那懂没？像不像我这啊 ？OK。那个不是，上面没有子弹。可以闭嘴。
他说什么啊？同一大段里面，他说，当日光照射到什么什么泪，泪盲景膜，对，在分别进入反应中心累积的能量，推送反应中心，太棒了，这么便利。我们来请大姐画。那他不就画成流水图就出来？可以讲一下中文啊。流水图在81页还是81页？那我们画了，没人教画，是吧？那他们就写了，是吧？我理解不能。好，对啊，现在就是子荣没有理解嘛，啊，没有理解，其他同学如果你知道就可以解释一下。他就是光照到，然后电子被丢出去了。哦，你就是。然后电池开始转，然后就变成 LED 去了。你都看懂了。他刚讲嘛，然后我问他，他有很多种光合作用的系统嘛，然后维数众多嘛，但只有两种，就是一种和二种。然后他其中一种是 P680，另外一种是 P700。那这两个它差别就是一个它只主要吸收680。这里我太懂，你可以跳。那你应该已经懂了。没有啊，这个。啊。纠结的点。就是因为他们的原理都一样，是他们对他们吸收的光谱一样。它吸收光的波长，跟吸收不同波长。你可以想象它。每一被光激发的电子在转移到电子接收分子上。对啊。因而使反应中心射出去的电子的诞生在这里。你说他为什么会缺失电子的诞生？他就是只剩下离子啊。我只剩离子。他的其他东西电子因为他就跑走了，电子跑走了。他这个部分接收的能量，接收光的能量之后，他先把水做裂解反应嘛。水裂解完之后呢，氢又会分成电子跟氢离子。氢离子会留在原处，那电子就转移出去了。电子传移出去之后，氢离子留下来，氢离子带正电啊，所以它的本身这个囊体就带正电。电子出去，所以它带正电。对，因为它带正电的，它就带正电。它氧的部分就跑出去了，氧气又跑出来。所以它就带正电了，所以就带正电。P700它P680对。看懂意思吗？那它都在，他们的原理都一样，他们的逻辑都一样，只是他们就是吸收的光不一样，吸收波长的，不同不一样波长的光，所以他们。的那个要分开，一个是一个，一个是二个。老师，你懂这个吗？你怎样？要托人家的？对，因为我听我还是不懂。啊？你是说怎么样的不懂？我看一下。你可以看后面那张图吗？对吧？我们懂看图啊。你应该配合81页的图来看一下比较清楚。他的解释在光照到电子被丢出去，然后就开始从二转到一，然后再转到那个 LED。NADP 正上面，然后就变成 NADPH。那你问的是为什么它转流是吗？对啊。没有。不要看文字，看图。我在这里看。他不用推测。啊。不用你了。他说一下，那我要问。他说那个在78页最后面的这一段写到什么？植物叶片在秋天呈现的颜色，所以它转红是因为它的类胡萝卜素变多。然后，黑绿素变少。反正他这边写的有，他的描述是这个意思。你看那个，你看知识图哦，他这边解释一下，他说，秋天的时候，冬天的时候，叶绿素它停止制造。嗯。它停止制造叶绿素。所以它在秋天的时候，它的光合作用效率会变低。可以这样讲。啊，但是其实呢，它变低的原因，我其实我那边有在想，就是说。这个主要的原因会不会说，因为秋冬季节的时候呢，我们的阳光又是斜射，对不对？斜射你的光会经过太多种的滤层，滤掉之后变成可能绿光的部分变少，不是绿光，蓝光的部分偏少。就是700。蓝光的时候偏少的时候，不是，就是叶绿素能够吸收的光变少。嗯。这时候呢，你把叶绿素制造太多，你反而浪费你的能量嘛。不如就不制造了，懂意思吗？因为一般来讲，细胞都是懂得利用最有效的利用你的能量。我这时候在产生叶绿素没有用吗？因为这时候没有我叶绿素可以吸收的光线啊，所以它就停止制造了。我就不再制造叶绿素，它不再制造叶绿素，那胡萝卜素呢？它可以继续吸收光的作用。所以说整体的效应是变低的，但是我是最有效的利用。
我有听过一个叫什么切红素还是什么？切红素那个跟这两个东西有关系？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切红素是一种营养素。对，你简单讲，你可以说胡萝卜素在这边，它也是叶绿体的一部分，它也是一种叶绿体，只是它吸收的光是不一样的。所以那些什么像什么胡萝卜或者什么，它们本身就不吸收那个。不是胡萝卜，胡萝卜素跟胡萝卜是没有关系的，就是本身它就是红色的。对对对对对。的植物，它吸收的光就是比较偏蓝绿光那边，所以它跟红光就没什么关系，所以它就会反射红光。没错没错。胡萝卜是根茎类的吗？啊？胡萝卜是根茎类吗？叫做胡萝卜的那个我们吃的那一块呢，基本上它应该是没有叶绿素的，根茎是没有叶绿素的，但是它里面有叶绿，有胡萝卜素。胡萝卜素你看到颜色是就是橘红色的，看懂意思吗？那他就讲说叶绿体，它的叶绿素有两种，有一种是叶绿素，有一种是胡萝卜素。叶就是光合作用的色素，它讲的是色素哦，就是形成色素体的那一块有两种色素，一种是叶绿素，一种是胡萝卜素。那胡萝卜素是不是叶绿体？不是，是叶绿体里面有这两种色素，懂意思吗？那这两种色素呢，它可以有不同的功能，那不同的吸收的光谱的波段。那胡萝卜素也有可能分布在胡萝卜身上，所以胡萝卜看起来是那个颜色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植物没有蓝色的原因。植物没有蓝色的，因为你可以这样讲，它不管怎样都吸蓝，都吸蓝。胡萝卜素不代表它有叶绿。对。你有胡萝卜素有代表它叶绿，所以胡萝卜它不吸收蓝光，它本身那个根是没有叶绿体的。可是说，它们常吸收各种光能去。这个才开始获得那些能量嘛。对。如果说它为什么不直接全部都黑，它可以吸收所有的光能量？黑色跟黑色的不是可以直接吸收全部的光能量？你这个困扰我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不知道为什么它为什么。它还有在特别在它可能需要在过好几万加，比方说黑色的蓝色的原因，但是。他们现在研发到一半是这些元素超级超级超级。我觉得啦，应该是说，其实上我们在知道地球表面呢，你可以看到那个大气光谱，它本身就不是完全都有。我怎么这样子？你懂意思吗？大气光谱它不是说颜色都有。你看一下那个。故意让你笑一笑啊！好，这是法
法菜是黑色。法菜是植物吗？它是植物。法菜有可能。我觉得也是菌类的。我觉得啦。不是太长在哪里？啊，长在岩石旁边。他不是觉得，可是它是水法菜是，哎，我们讲是同样的东西嘛，就是一种水生。就是这个、啊。不是法菜是水生的。法菜应该不是水生的。不是那个吗？我记得它长在很干燥的地方。是，对啊，那个好吃。我记得没有吃。好吃。马赛是一个细菌。我靠！是细菌。马赛是三菌门，什么念珠藻木的细菌。好神奇啊！分布世界各地沙漠跟贫瘠土壤中。啊，都。对，它是一种，它是一种细菌类的。念珠藻属的，哦，好神奇哦。对，它可能跟就是氧，它是吸收，因为它是藻类，所以它有情况的作用。细菌不是不包含在生物里面，怎么它会是有？细菌怎么不是包含在生物里面吗？对。哦，是病毒不包含在生物。对呀、啊。同学。好，五十三题的问题。同学，有问题要问啊，你没有听懂，你可以再问啊。因为其实这部分我们今天所讲的东西，没有需要建立在各种其他的基础上，这只是一个概念性的东西啊。你说我一定要去，像刚刚有同学说，哎，这个氯为什么这边两个一个？然后这东西已经牵到我们说的化学平衡，但是我们那边所讲是 NADP。正跟 pH 这只是一个概念，就是你知道有这么一个东西就好，就知道有这么东西，不见得要把那 N 代表什么 P 代表什么 NA 代表什么全部写出来，那太复杂。实际上刚我记得刚是冠宇在预读的时候，他讲说哇，这化学式可以这么简单写。对，在有机化学的时候，你要把所有的化学式完全写出来，基本上写不完，你可能容易写错，因为那每个有机化学都很长或者是很复杂，然后变得很难写，所以他可能用代号的。啊，那他可能真的参与反应就是，他真的参与反应只是某个小块，只是某个小地方参与反应，啊，只是某个小地方参与反应。所以你知道这些概念就可以，这是我在讲的是概念，啊，所以你觉得有问题就举手没有关系，你一定要问，我们才能够答你的问题，你才会学到东西，不然你在那边就陪读啊，就也大家读，啊，这样有点辛苦。好，是你说吧，看会不会成功。会啊，它是藻类，所以它也是法菜。对啊，你还不知道细菌？细菌不会是藻类吗？好吧，所以，可是它黑色。对，其实黑色。然后它情况怎么样？对啊，所以我不清楚它叶绿素的色素是偏黑色啊，它黑色不是纯黑嘛？你知道，纯黑目前来讲只有碳那个什么，现在有一种碳黑可以做到99.98%的百分比的吸收率，那是纯黑，可以进入到纯黑。跟法菜不是纯黑，它那个影片照片是有点偏红色的，啊，所以它是偏超过700的，它可能是比较暗的颜色，它比较暗的颜色，啊，吸收率多一点，它的吸收力多一点，因为它生长环境看起来是比较偏贫瘠啊，非常贫瘠的地方，所以它一定要靠阳光来得到能量，否则活不下去，所以它尽量可能让它自己吸收率高一点，几乎像700多，对，几乎都是吸收空气中。的水分跟空气中的二氧化碳，它配合太阳的新的能量，啊 ，OK， 怎么样 ？OK， 我看你突然开心了一下，如果什么事情 ？OK， 好，有没有问题？那个，我刚本来就看到 APP， 我是看到 ADP， 是，啊，什么是 ADP？ 就是不高能的 ADP， 对，比较低能的 ADP， 它是糖。这个一样，前面的，就是 ATP，对啊，都有讲过啊 ，ADP 都讲过啊，在我看第68页，实际上它的结构在67页嘛，它叫做线嘌呤核苷二磷酸或三磷酸啊，二磷酸跟三磷酸它差别就在一个磷酸根嘛，啊，有三个磷酸根的就叫三磷酸，有两个磷酸根叫二磷酸。啊，那二磷酸跟三磷酸要二磷酸合成三磷酸，它需要能量。啊，那三磷酸裂解成二磷酸之后，它可以放出能量。所以它也是要氢。它不需要氢，还是要氢纯电子它需要能量。它能量，啊，它不需要氢。
那 OK 好，继续。这边有个重点，其实讲到氢就讲一个重点，它课本要讲到氢的问题。什么质子梯度？答对。梯度。以梯度的意思干嘛？它是能量强弱吗？梯度是让你可以很多种说法，是能量强弱呢，或者是数量的多少，密度的梯度也可以。梯度简单点就是一个斜坡嘛。对啊。啊，你可以想象一个斜坡，这边密度高一点，这边密度低一点，就是说叫密度梯度。嗯。这边温度高一点，这边温度低一点，叫温度梯度。对啊。啊，就这个概念。他这边讲到是数量，质子梯度是数量，数量多是质子数。质子数量多跟少，这个质子数的梯度，它都算得出来，还是用比较的。这个其实跟一下，你刚才讲渗透哦，他讲渗透对不对？哦，跟它的那个渗透跟表面的那叫孔隙吗？渗透跟孔隙没有，渗透跟浓度有关系。它不用孔隙，不一定要孔隙才能够渗透啦。啊，跟孔隙有关啊。跟孔隙有关，但是它已经可以渗透，我们知道。它是就写密度。它之所以渗透。出去，它是因为这边浓度高，浓度低，它可以渗透出去。啊，它渗透。PI 没有讲到，在 ADP AP 在 ADP ATP 那边就讲。ADP 大家看一下那个，他最近六十七页嘛。那就好看啊。PI 它写在哪里？应该写在六十八页。六十八页嘛 ，ATP 加水。对。PI 就是无机磷酸根，它变成一个 ADP 加一个 PI， PI 就是无机磷酸根，就是水解反应，那 PI 就是我们这边所讲就是一个无机磷酸根，OK 非常好，好，没问题， OK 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确定没有问题，然后我问你们了，好，在82页 ADP 的制造这边呢，他讲说哈。他讲说，在类囊体膜产生的质子梯度以及氢离子，在膜的一侧浓度较高。当氢离子通过膜往浓度低的移动时 ，ADP 即与 PI 结合成 ATP。这个机制称之为化学渗透理论。请问一下，为什么这个氢离子在移动过去的时候呢 ，ADP 就会跟 PI 形成 ATP？ 为什么？这在讲什么吗？我的问题知道吗？因为感觉就是，它获得新能量。它能量怎么获得的？透过氢啊。氢怎么就会获得能量？它的质子梯度升高了。因为是升高，放出能量还是降低放出能量？降低放出能量。降低为什么放出能量？降低为什么放出能量？因为升高就获得能量。为什么升高就获得能量？啊，不然就是我。身高为什么会能量？对啊，你怎么解释它？身高放就是很像，你从一个高位置嘛，你从高位置下来，你就是有一个重力位能的概念，所以它让你从高的位置要到低的，你就在这边有，在这边有什么位能？这边有，在这边什么位能？浓度有位能吗？它是渗透，就是移动过来之后，移动动力位能，不是动力位能，动力这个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动力位能的东西啊，不知道，是就是勇敢的路。它的密度升高了，所以它的就是它感觉它被好简单来讲哈，氢离子都在正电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这边有一对氢离子的时候，它会有相似的力量，它有相似的力量，要求啊，这个。所以呢，我把一个氢离子要放进去，这是到梯度低、浓度低到浓度高。我知道他会这样走。我在想，我在问你问题。我把这单放进去，我是要给他能量还是群衡？要给他能量。同样的，他反过来，我中间出来会怎么样？放能量。放能量，就这个意思。哦。啊，我从这边能量，因为它很具体，所以它相对量它本身排斥力。那个拉排斥力，排斥力，所以它往外跑的时候就会放出能量。那是压力的问题。不能讲是压力的问题，它是斥力啊，就是排斥力，不叫压力啊。压力是指力除上面积啊。好，不要了，好，对，斥力。OK， 所以这叫做从梯度高到梯度低，为什么会放出能量？就是因为这样，这叫做这简单叫做电力位能。这叫电力位能，这都带正电，正电跟正电会排斥啊。所以当它往正电较少地方移动的时候，它就电力位能
所以他就获得能量，他就获得能量，他的能量就可以让他的能量就升高了。哎，他可以高能，对，他就可以逐渐的哈。哦。好。那么也，假设你把一大堆的电子放在一起，然后你让它从电子比较多到电子比较少，它也是会混这个概念，也是会放在里面。啊，不少。有没有题？耶，第三组。啊，第三组。哦。按反应。下面一起按反应。他说要把那个光反应，就是按反应的话，他说他那个光反应的和这个化学的，去把一些其他的物质转换成那个比较能够长久。哪些物质？就材料可以材料可以提。等一下，他都在讲啊。你说原本材料性物质吧？哪些材料性物质？我思考一下。其实那个地方。那只有个材料啊。那个是氢离子吗？两个。实际上只有一个。两个，这一个。啊，都可以啊。你是不是都可以啊？对啊，反正不是都是没有问题。碳跟那什么，碳跟氢离子吗？不是啦。啊、哇，哎，轩宇知道了。轩宇说。那个 NADPH， 他把那个转成。NADPH。嗯。他是拿 NADPH 去转的。不是什么问题啊，我是说有 AP。啊？没有了，可以了，你可以讲。啊，随便啦，反正都有。随便的。哎，太猛了啦！啊，什么都随便就保了。对啊，你也知道，太棒了。好。什么？把那个。它的材料是哪些 ？CO2 吗？对，材料是 CO2。按反应的材料是 CO2。就是它拿能量去让 CO2 反应。对啊。他拿能量去让 CO2 反应，你不能讲，所以有些材料是碳化，人家 CO2 转，他就是你要讲清楚。啊，有些材料二氧化碳的同位素。什么？是吗？对。再讲一个。碳十四，碳是二氧，是碳的同位素。它碳的同位素不是二氧化碳同位素，碳的同位素。拿碳的同位素去反应出二氧化碳，再拿这个二氧化碳拿去做反应，人家可以侦测说碳十四在哪里。所以它材料是哪个？材料是。对，碳十四哈，他拿碳十四先去反应成二氧化碳，好，再拿这个碳十四的二氧化碳去做碳反应，碳反应完之后，他去测试它在哪个地方出现，它可以叫做哪个地方的参与反应。好，那有什么问题？有没有问题没有？还有一个碳反应的部分有什么问题？因为它有一个中文说明。所以是，他们是分 C3、C4， 然后跟 CAM， 然后是几乎是没有重叠的嘛，就是没有办法有同时有两一种是两种都有，都或者三种都有。三种比较难。基本上 CAM 跟 CAM 是很特别的另外一种东西，但 C3 跟 C4 会不会在一个植物里面同时这两个按反应？哎，会有吗？有机会，因为 C4 代表的不就是它可以有比 C3， 它就是缺水，对啊，比较讲它缺水植物啊 ，C4 就是啊，所以就是假设我把一个 C4， 然后放到一个水分充足环境，那它会不会长得很好？我会觉得，就我自己的感觉啦，就是说我现在没有办法证明这个事情，就因为现在目前所看到的资料，我找到资料没有这些，所以说。C3和C4会同时间存在，但是我如果就演化的角度来看的话，我觉得会一个植物里面多少都有，你只能说这个地方多一点C4，这边多一点C3这样，我觉得啦。对，我也觉得。那你刚比如说植物，那因为这东西本身就存在。然后他说C4的转换效率比较好，就是在水少。C4在水少的转换效率比较好，对。因为它少一点负担。不是吧？应该说在同样的水，在同样的水量下，C4的转换效率比较高。就少负担，是就是比较
就是假设他们的水分都很充足的话 ，CC 四的转换效率才会比较高。我觉得应该不会，不是它所需要的水分的上限值就是比较低的。对，它因为水在这边，因为它需要裂解水来产生电子，嗯、对不对？对。跟那电子的产生之后，它可以产生能量嘛。嗯。所以水算是一个很重要的媒介。嗯。可是，在缺水的情况之下，你没办法这样做的时候，它至少就变成我先要去回收水再利用的意思。好，那水变成在内部要不断的被使用，它不能把水随便排掉。可是西山的概念是，反正水是无限制供应，然后就一直用，水是无限制供应的。那西山的话是水很少。那我觉得这两个东西只是说，就像我刚刚讲，叶绿素跟胡萝卜素这两个同时都存在啊。啊，基本上植物里面你有看到，它有时候就会出现红色叶，它不见得是枫树哦，它有时候会出现红色叶。像菩提树在刚出生的叶子，它就有偏红色。啊，就是你看它叶子很多时候它偏黄色、红色，但是。概念说，它不见得所有植物都一定在冬天都会红色，但是有些时候它就有一些红色叶子，那有些变叶嘛，你讲变叶色，那这些东西你也可以，我说我的看法是，这个植物里面本身就含这两种色素，只是有时候这种色素多一点，有时候这种色素多一点，它不同的状况。那就像一样，这个暗盘樱来讲，有西山跟西施这两种盘，我认为在植物里面应该都有，只是说它的适应性不一样。有些时候它多一点，有些时候少一点。像我们讲在种室内的原因啊，是用室内植物的，也说啊，这需要多一点水，这需要少一点水，这部分水太多，所以它都会死掉。所以可能这种状况的话，它是属于稀释反应的一种暗反应。你水太多反而不行，那水太多会不会促使它这个稀释反应增加多一点？就看它自己本身的基因在这部分多不多。如果它可以产生这方面的因子多的话，那可能水多一点还不太会死。它还是会存在，还是 OK 的。可是有些可能很少，它演化到后面已经很后期了，基本上整个架构都是稀释的时候，你水多一点它就死掉了。哦。所以它不一样啊。哦。那么别的问题。快下课了。啊。哎，快结束了。表示十二节。对啊。基本上后面这两节应该还好吧？啊。对啊，这两节其实是自己看的，这还好。这两节你刚看完有问题吗？我是只是把它的材料分类一下。对，我们介绍一下第四跟。所以这两个确定是要跳过的吗？对，跳过哈，哦、自己看啊、哦。接下来可以看的就是第三第六章。就第六章，麻烦第六章要预习，啊，第六章预习。然后你们在看的时候呢，有问题的哈，有问题你可以，假设你愿意在预习的时候把第一问题先做个。厘清的话，你可以看一些参考书，你可以上网去查，然后再问问题。那我倾向预习是先把问题勾出来就好了。我们在上课上做讨论。好，那你在复习的时候，假如你回去再复习的时候有问题，就尽可能先想办法先解决掉自己的问题，然后再不行也是可以讨论。那我建议你的问题可以勾在那个 Facebook 里面，让更多人知道，我们同时解决问题，好吧？这样同时你解决问题也同时当天。其他人也会受益，哎，会受益哈。好，看，等啊，等啊，再用餐，啊，谢敏，啊。